新北市的疫情不断的高度上升，变成一个非常高风险的热区。我们慢慢的已经走到快接近第四级的防疫了，新北市一定会做好第四级的准备，都会开始严格的规定落实的执行。我们必须要采取高度管制、低度活动的生活方式了。未来我们会选择比较高风险的热区来设社区筛检站，分散人流。新北市有哪几区被列为高风险区？是否应该要公布，让民众提高警觉？我一定会公布，别人怎么样不管，我一定公布。新北市市民有知的权利，市长没有理由不把这个数据公布。有关新北防疫升级的提问哦，李碧珍、东森他要问说，疫情持续升温，有没有在准备提升警戒？那 TVBS 的李品仪接着问，中央说连续14天出现了确诊破百人才会封城，但是双北现在这个看来非常的危急，会不会认为太慢，不应该再拘泥这个标准？侯市长认为在什么样的条件之下应该要封城？谢谢这个问题，我昨天特别跟陈部长视讯。问了陈部长，14天，每天都要100个确诊，这算全国的，还是上一个城市的？因为他采取的是一种区域封锁。我问了这一个标准，这个标准其实没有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说法。那陈部长对这个标准，我就用我们自己新北市的板桥来说，今年板桥连续3天确诊的个案都超过20例，连续3天。如果按照我们这样的标准，是一个全国100个每天，那算上新北市啊，新北市一天只要20个确诊，连续14天就要达到四级管制了。是以人口数来算，或是以面积数来算，这也没有一定的标准。所以我一直建议说，这个部分要赶快讨论。要不要授权给地方？地方是整个状况来全权处理。像我一直在做分析，我们有双位数平均，每天有双位数，后续累积达到，比如说3天超过30个，我就把它视为我高风险的热区，我采取的高密度的管制就会强度就会很强，然后会采取低度的活动。所以这部分可能在整个讨论上要部分弹性授权给地方，地方会把所有的做法跟中央来做报告，让地方在防疫会视整个区块的不同，采取不一样的措施。所以这个部分我在昨天也跟陈部长做个报告，那新北市一定会做好第四级的准备，一定会做好。因为像这样疫情，昨天95，今天143，一下子又大幅上升，这2-3天一直冲上来的时候，我们所有的强度一定会更强。当然我在这里非常谢谢新北市的市民朋友们，这几天我到外面看，所有餐厅营业的基本上大部分都已经外带，要么暂停营业。今天早上我又到马路上看，以及到商家去看，基本上大概有70-80%全部关门了。所以民众的自律性是非常非常的高，我非常感谢市民。虽然现在没有所谓的封，但是几乎已经快半封掉了，很多非必要的营业场所它就自动关门了。我要感谢新北市市民的配合，但是未来如果在往上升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做滚动式检讨，快速的反应，断然该处理该封就要封，绝对不能等待。所以今天为什么我在昨天就强烈说要赶快停课，今天一看数据又上来了，所以我在早上马上做决定，就是要停课，而且建议台北市一起停课把问题解决。这就是我们的态度，有时候不能拖，有时候不是拘泥一个标准。整个疫情你已经慢慢在失控了，你的手段如果不更赶快有效的去控制的话，这个传播链会越来越快。所以这个部分我也建请 CDC 也可以来做一个分析，我们一定大家同心齐力，也尊重 CDC 的看法，所以我这部分要先做好准备。所以我也特别请我们的副秘书长跟几个热区的区长做讨论，如何在升到第四级的时候，我们怎么样做好
整个工作，让市民能够遵从。那之前也要不断的做宣导，民众才可以适应。所以这要我给我们一段时间里面把这部分做好，随时应变来做准备的升级的准备。想要再问一下，就是市长，你刚刚讲到很多遍新北市的高风险区，那目前新北市有哪几区被列为高风险区？是否应该要公布，让民众提高警觉？我一定会公布，别人怎么样我不管，我一定公布。新北市市民有知的权利，新北市市民要知道新北市现在疫情状况如何，市长没有理由不把这个数据公布。所以我先报告几个热区，那详细的数目等下午五点钟我会正式公布，因为我也是刚刚才拿到 CDC 告诉我说今天确诊的个案是143，我必须把这143个确诊的个案去消化去做了解，然后才有办法做好统计。所以目前我们稍微概估了一下，板桥94个，三重44个，中和41个，还有永和36，土城31，新庄29，芦洲23。这个我先公布比较多的，但是这个数据还在做调整当中，因为刚刚 CDC 才给我，我必须要把下午五点再算出来以后，我会公布给大家知道。我们大家一起面对，我们知道我们区的状况如何，才能够不会盲目打仗。甚至慢慢的我会想办法把单点图做出来，分布图做出来，让大家知道哪一个地区是一个高风险的感染，从一个区到一个小区块，我慢慢的延伸出来，让大家很清楚的知道新北市哪一个地方我们必须更严谨的去落实防疫。只有让民众知道，民众愿意配合，新北市强力执行，我们才能够把防疫做好。OK， 市长，最后想要问一下，就是双北目前升级三级警戒，也就是户外全面要戴口罩，但是今天有很多人发现路上还是有人没戴口罩，那我们新北市目前会加强取缔吗？我们没戴口罩要开罚的具体标准为何？我要求卫生局、警察局以及我们所有相关单位，现在已经不是劝导期，现在就是强烈的执行期，强力的执行期的，不戴口罩，没有所谓的规劝，照相纯正开罚，就是这么一句话，照相纯正开罚，不允许你跟我说，你真的是戴不好，我还可以纠正你把它戴好。像我今天有看到一个没有戴好，鼻孔戴在上面，我说哎，你妈拜托哎，啊，地又厚啊。啊，也许他可能在工作上歪掉扭掉，我们可以原谅，但是你都不做不戴，你在马路上走，很抱歉，抓到我就开罚，我不会再等你了啦。包括昨天晚上我已经雷厉风行告诉营业场所，没有按照我的梅花座按照我们的指引，五人以下的，十人或室外十人的拍摄我都罚了，而且罚会逐渐逐渐越来越重。所以我还特别提醒民众，大家一定要全力配合，把这部分做好。